当地时间11月22日，伦敦市长为韩国总统和夫人举行盛大晚宴，金建熙终于放出大招，黑色斗篷配白裙亮相。金建熙的斗篷造型确实增添了些许霸气，但有网友发现他仿佛被衣服包裹，与凯特王妃的红色斗篷造型相比稍显逊色。而凯特王妃选择同色系搭配红色斗篷，光腿亮相更是美得无死角，完全展现了仙气十足。两位女士的穿的风格各具特色，究竟谁更胜一筹呢？